是什么鞋绝对不能买。嗨大家，我帮你们找到了四款秋冬不穿会后悔的鞋，我们来看看吧。第一款，圆头厚底仿代马丁短靴，跟高五公分，前底三公分，圆宽的鞋头设计加上软质皮革，让脚趾头们多了一些舒服的蹦迪空间。时髦的锯齿造型配上绑带，穿上秒变竹竿腿，配上泡泡袜怎么也那么适合呀。 Oh my god， 太爱了。第二款，厚底高跟切尔西，鞋如其名，直接给你们前脚厚底加上跟高六公分，走起来舒适不费力，后拉链设计穿脱超方便，还有大家熟悉的切尔西造型，嘿嘿，百搭好驾驭的切尔西必入名单加一。第三款，轻量厚底瘦瘦靴，别看这鞋有看起来笨重的大厚底，其实它超级轻，完美桶高修饰腿型，飞天挺直的腿谁不要呀。第四款，气质小姐姐肯定要有的美丽零死角高跟瘦瘦靴，时尚标配的方头设计，跟高六公分配上质感皮革，保证男女通杀，见长辈穿着双准过关。好啦，女孩们所以绝对不能买这些鞋呀，因为我怕你们穿上